我知道你过得多不容易，骗妈也是为了妈好，没关系嘛，这大城市有什么好啊，我们回老家从头再开始嘛。Hello， 亲爱的宝宝们，今天是我最后一次直播了，感谢大家长久以来对我的支持哦。车来了。妈，你稍等我一下，我要去个地方。你去哪里啊？我要跟一个朋友告别。妈，我爱你。妈妈给我的不少不多，足够我在这年代奔跑。